各位大侠学习平台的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布鲁克。春天即将来临，大家准备好要去拍花了吗？那今天这一堂课跟大家分享梅花以及樱花的一些资讯跟后置手法。那要拍花，我们首先要知道一下花的花季大概是在什么时候。那如果梅花的话，通常在台湾大概是一月初，花期的时间不长，可能就只有一到两个礼拜，所以时间要好好把握。那至于樱花的话，因为樱花的品种比较多，所以它的花季呢就会比较长一点点。那从一月的山樱、飞寒樱，到二月份的富士、红粉佳人，以及到三月底的吉野樱，来当做一个结尾，所以花季就会比较长。那至于我推荐给大家的拍摄地点，就梅花来讲，第一个就是柳家梅园。第二个就是石家梅园。第三个就是蔡家古厝。那至于樱花来讲，九族樱花，那在夜樱这个部分尤其漂亮。再来，恩爱农场的富士樱。那接着就会是到三月的吉野樱，在淡水的天元宫。以及阿里山上的吉野樱都是相当不错的地点。照片拍回来怎么修呢？我首先看到这一张照片，那我们就会描述档调整一下，再来调一些基本的亮暗、白平衡，大概是在白天差不多。那我们通常会把比较暗的地方稍微提亮一些些，那把比较亮的稍微压暗一点点，然后这边呢稍微补偿一点点。通常我会降一点饱和，然后拉一点细节饱和，亮度调整大概就到这边。那我们就针对三原色去做一点点变化，那再针对颜色分级这一块，我先给阴影。那明度的话，阴影我通常会稍微降一点。中间调的话，我会给一点点的紫。那明度我就不调整，然后饱和给一些。那亮部的话，通常我会加一点黄。明度呢，会稍微加一些些。没有绝对，就看你自己怎么去调整它。那还记得我们在光学这边，如果一开始没调，可能这时候调完的时候再来看一下这整体的亮度。好，那基本的调整就到这边，那我们就进到 Photoshop， 放到适当的大小，复制一个图层。那我们一开始会先针对一些缺陷把它稍微处理一下，像这些我觉得杂草比较亮的，我可能稍微处理一下，直接把它修掉。然后这边的我觉得我也不想要的话，我就大概修一下。好，那如果这边比较难处理的话，可能就要两个都用仿制印章，这边稍微用一下。那我这边就大概处理一下，然后看一下有没有哪边还需要处理的一些比较乱的一些小细节，我就把它处理到这一边。那再来呢，加个暗角，可以在 Lightroom 里面做，那当然也可以在这边做处理。加个渐层进来，放色状。
那如果我们觉得还不够的话，就是再到内容这个地方再去把它调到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，再回来。那这一个可以的话，我就把它合并起来 ，Ctrl 加一。那我觉得这一面墙壁太空了，所以我去下载了一个免费的图片，那是一个窗户的档案，那是 PNG。那我把它全选，然后呢贴上来，窗户呢就会进来。那我们就去调整它的大小、变形。好，调到你觉得一个适当的一个大小。那暂且这样，然后呢，我们这边的混合模式就要去做调整。那我们就通常会用色彩增值这一个，哦，那我们就做简单的一个合并进来，然后让它这边墙面不要这么的空，这样子。这边呢，我就会再加一点我自己喜欢的一个颜色，我们就会再加一点点的纸进来。那这边混合模式，我一样会去选一个覆盖，或者是柔光都可以。然后呢，这边呢，我就觉得，哎，初步的调整，我可能就大概是这样子处理，然后就影像平面化，或另存新档。那因为如果是要输出了，就用 JPG， 然后储存在桌面。这一个处理就到这边。那有时候我们会拍一些比较特写的一些照片，那特写通常就是长焦前景深，所以后面大概就是糊混。那我如果想让我的图片多一些些氛围，那所以我就找一个比较有颜色缤纷的一个背景，但是呢我又不想这一些细节太突出，所以我们来让它稍微模糊。那我就选到滤镜里面的动态模糊，然后呢这个角度我们可以自行调整，这个间距呢你也可以看一下哪一个是你自己比较喜欢的，我尽量想让那个线条呢少一点，大概是这样，你确定。然后就影像平面化，那我就把这个图层移动到这边。那这边的混合模式我就会去选一个我觉得看起来是比较适合的，那我觉得这一个覆盖这个颜色比较突出，所以我就选择这一个覆盖。但是呢我又不想让它所有的画面都有这一个效果，所以我就增加一个遮色片，然后用笔刷把一些效果比较强烈的地方它稍微刷淡一点，然后那你要记得流量这边要去选。好，那这一些线条有一些线条太明显的地方，我可能就会把它刷淡一些些。花的地方呢我也不想让它染色的太严重，尤其是主角的这一边。那这个效果就看你自己要怎么样去做处理。也可以调一下这个不透明度来去降低一下这一个图层对这边的影响，所以这个是可以去交叉作用的。那这样子我们的画面的 背景的颜色呢就缤纷了一点点，但是又不至于影响我的樱花。那这一个效果呢大概就做到这一边，那这边呢一样就把它平面化，然后就另存新档。那这就是我示范给大家看的两张图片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并分享。我是布鲁克，下次见，拜拜。